好，来我们继续上一段哈，我们再继续往下讲。那像这一个已经跑掉了，我们怎么去处理哈？那我先把它放大一点，让各位可以看得清楚一点。你只要点下面的有一个叫做路径选取工具，你只要点它，点一下，它所有的锚点都会出现。好，刚刚我有停顿的地方，锚点都会停顿。那你可以把它锚点出现之后，你可以把它用直接选取工具。那其实在这边我们一般来讲，我们不会去换了哈，我们会按 Ctrl 键，它就自动变成直接选取工具。那这个东西你就可以直接去拖移，这个可以直接去调整哈。你直接这个不够，你可以增加。你要增加选取范围的时候，增加锚点的时候，请你再按笔形工具进来，再点一下，它就会增加一个锚点。你再把它转成直接选取工具往下拖移 ，OK， 它这样就好了。哦，那这个你都还可以再调整它的宽度，这个都可以。啊，那像这个地方我一样，我把它增加一个锚点，然后按住 Ctrl 键就可以把它拖移出来，大概这样。那这个地方我就用控制杆把它稍微转弯一下。好，那这边我再把它点一下，增加一个锚点，把它拖移出来。那这样大概就 OK 了。那这样就大概就没有问题，整个就调整过来了。这个就是这样调整的了哈。好，调整之后，那我们如果把它转成选取范围的时候，当然你就可以用移动工具把它移动到别的地方，我们再去做其他的编辑嘛。这个就是一般我们在做去背的时候就是这样子，用这种方式去做哦。那尤其在选取人物的因为有衣服它有皱褶，所以我们在选取的时候用其他工具去选不好选，而且选起来不漂亮，我们就会用笔形选起来就蛮漂亮的哈。好，那另外一种就是说，我把这个删掉啊。另外一种是我可以用很多增加选取，这边有一个叫做锚点转换工具，它怎么使用哈？来，我先画一个圆形好了。画好之后，你就可以去点直接选取工具，它就会出现锚点。那锚点出现了之后，来，我先把它往下拉哈。我先把它往下拉下来。好，我先拉这一个好了。好，现在来我们就要用到锚点转换工具哈。这边有一个锚点转换工具，你就可以把它往上拉，这个就变成拉单边了啊，这就拉单边。那这个地方你也一样可以把它往下拉，这边就用锚点转换工具去控制它的角度，它就变成一个心形啊。那如果你认为说太瘦没有关系，你就把它拉胖一点，这个都是可以调整哈。那如果你认为还不够可爱 ，OK， 那你就把它往这边拉，然后操纵杆把它往内折，这也是一个很可爱的一个心形啊，就这样。这个是我们用它的直接选取工具跟锚点转换、锚点选取工具。可以这样制作一些东西了哈，这个不要太这样太弯了哈。好，那还有一个很重要的东西哈，来，
各位可以看哈，我一样用笔形工具，我随便拉几个角度哈。好，那它有什么作用？我们的文字工具只要一接触到，注意看哦，它现在是一个游标的形状，但是当它碰触到路径的时候，它会变成另外一种形状。它会碰到另外一种变成另外一种形状。你点了之后，你就可以去把它文字随着路径在跑。好，来像这样，你就可以去打，它就随着路径在走。如果你们在一些海报上面看到一些转弯弯曲的文字，其实很多是用这种方式去做的啦。好，因为这个角度是我们自己可以控制。那如果一般比较简单的一些软体的话，它那个路径是帮你规范好，你没有办法去改变。但是在这个软体，我们是可以自己去设定那个路径我们要怎么跑。好，这个是另外在笔刷工具笔形工具，它另外有一个比较好用的一个功能。好，来各位试看看了哈。